啊，惊的，面手甲迄落起哥紧起来啦！爸，那记得疼掉啦！对不起，我带你去冲水，现在带你冲水，起来啦！现在带你冲水，快！爸，你现在冲一下水哈，大概冲个20分钟左右，这样会比较好一点哦。啊，待会我们再去医院，到医院去给那个医生检查哈。啊，我们冲一下哈。同学大家好，我们这个紧急急救技能的今天的这个单元呢，是关于烧伤、灼伤的一个紧急的处理。所以在刚刚的影片里面呢，大家有看到这个俊凯阿公在家里面的时候，他想要喝一个热水，可是呢不小心这个热水呢就烫到了他的右手。好，那其实呢，在烧伤或灼伤、过冷过热的处理里面呢，我们要知道说，如果说像是烧伤，它有可能是一个干热；那如果是这个灼伤呢，它烫伤呢，它有可能是液体的湿热来接触到身体之后来受伤。好，那其实我们在这个烧伤或是灼伤的这个受伤的程度来讲，我们有分1度的灼伤、2度的灼伤或者是3度，所以有可能大家在电视新闻或者是说像最近有一个气爆的这个新闻里头案件，大家可以听得到说，这个人他是1度的灼伤，或者是2度或者是3度的灼伤。那它的程度是怎么分呢？如果今天我们看到他的受伤的地方呢是红肿、热痛，那这个呢是1度的。它受伤的部分呢是在表皮。那如果说呢，这个除了红肿痛以外呢，还出现了起水泡，那表示说这个受伤的程度已经到了皮下，就是真皮的部分。好，那如果说到3度，可能已经有产生这个比较深度的组织的一个伤害，有可能已经到了皮下组织，然后呈现这个白蜡状的这种状态。但是不管这个我们刚说的这几种的一个程度比较严重的这个烧烫伤，或者比较轻微的，其实我们在做紧急处理的这个目的，第一个是解除它的疼痛，那第二个呢是我们一定要预防那个它的休克的状况，那再来就是预防感染。那我们你们还记得刚刚在这个案例里头，这个阿公他烫到的时候，那儿子呢要他去做什么呢？冲水，对不对？所以其实大家在日常生活里头，大家都已经有听过说，灼伤它的一个处理原则叫做什么？有5个字的：冲、脱、泡、盖、送。冲、脱、泡、盖、送，这个是一个很基本，在居家我们可能可以知道的一个紧急的一个处理的这个状况。那第一个冲就是一定要不断的冲水，因为这个时候皮肤的表面温度非常的高。那如果这个时候皮肤的温度没有赶快的降下来的话，其实这个受伤的程度会不断一直的加重，它这个是会往皮下一直的这个伤害的。所以呢，第一个很重要的一点是要赶紧的冲水。那冲水要冲多久？基本上要冲到不痛为止。那甚至于是不断的冲，那你有时候其实在冲水的时候会感觉到真的比较舒服，因为这个温度降下来了那基本上要冲20分钟，至少要冲20分钟之后呢，再去到医院去就医。在现场的冲水是非常基本而且非常的重要。好，冲、脱、泡、盖、送。那脱的部分呢，要在水里头去脱出衣物。那如果说这个衣物其实是粘黏在身体上面的话，要非常的小心，千万不要贸然的就去把它移除这个衣服，会让这个皮肤整个粘在衣服上面直接被脱除，是非常的疼痛而且非常的危险的。那甚至于现在还有一些人他会建议说，那要不要先泡在水里，以后泡久一点再脱。所以也有另外一个说法另外一派的医师他们会觉得说是冲、泡、脱、盖、送。那基本上就是目的就是希望在水中要移除衣物。假如说这个已经粘黏了，就是不要移除。那泡的话就是一般是皮肤如果完整的，我们才会建议说，它泡在水里这样降温。那如果皮肤有破损，它可能已经表皮都破掉了，那这个时候呢，这个皮肤没有这个保护的时候呢，有可能会造成这个感染。那盖的部分呢，就是要覆盖无菌的敷料，保护这个皮肤不要受到感染。那送就是赶紧的送到医院。所以我们再复习一下这个灼伤的基本的处理原则，叫做冲、脱、泡、盖、送。那这个是一个很基本，就是大家可能在居家都知道的，但是呢，我们再帮大家复习一下。好，那你们还记得就是我们刚刚那个俊凯阿公他一直很痛的时候，一直要他的儿子去拿了2个东西，
是什么东西？就是米酒跟牙膏。因为有很多人啊，他会有这个迷思都以为说在烫伤的这个伤口上面呢，涂上米酒或者是牙膏呢，可以让这个可以处理可以做紧急的处理，让这个比较不疼痛，或者是说可以去治疗那这个是不对的在紧急处理的时候呢，第一个很重要就是冲水。那其他的不管是酱油啦，或者是甚至有人是涂麻油啦，或者是这个米酒或者是牙膏，这个都不是一个正确的处理方式，所以要记得不可以涂油，不可以涂酱油，不可以涂牙膏，那也不能涂米酒。那甚至有的人会涂上一些网络上啦，或者是去观光胜地买的一些油脂类的东西因为涂上去之后呢，皮肤就不容易散热。只要有油脂在皮肤上，所以要记得不要随便的乱涂一些药膏最重要就是赶紧冲水，然后去就医。那万一你发现了这个烫伤之后呢，有水泡出现，那刚刚还记得我刚讲，如果水泡出现是第几度的灼烫伤？对，第2度那2度的灼烫伤的时候会产生水泡，那水泡要不要把它刺破呢？觉得有一个水泡在那边很不方便，或者是说我也很担心这个水泡不小心被我弄破，那要不要我干脆自己就把它刺破呢？那千万不要因为其实这个时候就算有水泡，可是呢皮肤它还是完整的，完整的呢它就不容易就是外面的细菌或者感染，然后就造成这个伤口的一些问题。那如果今天我们不小心或者是说有人是想说嫌麻烦就把水泡刺破了，那之后水泡刺破之后呢，那个等于就是有一个开放的伤口。那开放的伤口就容易造成这个伤口的感染，所以如果有水泡，能不能刺破呢？是不行的。要维持这个皮肤的完整性。那万一我们今天这个灼烫伤的状况呢，是因为去接触到一些化学东西，其实化学药品，因为它有可能有强酸啊、强碱啊，然后不小心的去碰触到这些东西，而造成皮肤的一个灼伤的时候，要记得这个要大量的冲洗清水。大量的水，不断的流动的水一直冲洗把这个药品在皮肤上面的这个赶快去冲掉浓度，把它冲淡然后要保护，如果已经不小心因为这个药品呢造成皮肤的一个受损，就要保护伤口呢，可能用纱布去覆盖，然后赶紧去送医。那如果是眼睛不小心碰到了，因为我们曾经在居家里头也遇到他们可能在做一些工程的时候，然后不小心被这个化学的东西去碰到眼睛，要记得不管是手指、四肢或者是身体或者是眼睛，一样都是要大量的清水冲洗，而且要赶紧的去就医。那尤其像眼睛这么脆弱有可能造成这个角膜的一些损害，所以呢一定要赶紧的冲洗完以后，而且我们在冲洗有一个原则，就是你的这个哪一个眼睛受伤了，必须要是在下面的由这样子譬如说我的右眼受伤了，那这个右眼就必须要这样子往下冲的让这个另外一个眼睛呢不会受到这个化学药品的这个污染所以在灼烫伤的部分呢，大概是这样子的一个处理那这个单元就到这边。